9月9日，以岭药业子公司以岭健康城科技有限公司在北京举行了与以色列 Health Watch 公司战略合作的签约仪式。以岭药业总经理吴向军、以色列 Health Watch 公司创始人兼董事长约拉姆·罗曼姆博士、以色列驻中国大使馆经济参赞查姆·马丁出席签约仪式。根据战略合作协议，双方将在国内建立合资公司，在大中华地区独家代理生产销售 Health Watch 公司开发的12导联可穿戴心电监护等智能医疗设备。我们投资的这个 IPW 的这个产品，它是目前全球首个通过 通过 FDA 和欧盟 CE 认证的一个医疗级的可穿戴的设备。并且也是唯一的一个通过这个欧盟和 FDA 认证的，并且呢它是12导联的。那么我们了解到，在中国市场已经有的3导联、5导联的这样的产品，最多没有超过10导联。12导联呢是在这个临床上的一个对心血管这个心率监测的一个金标准，应该说它都没有达到临床级的这种应用水平。虽然也是医疗器械，但是那个监测的结果，临床的医生是不认可的。所以到了医院以后呢，他要重新做2次的这个临床检查，然后才能做诊断。那我们这个产品呢，应该说在 FDA 都可以达到它的临床的这个诊断的一个标准。应该说是我们之所以投资，我们认为它是远远高于目前中国市场的很多这所谓的可穿戴的这种设备，特别是心电监护的设备这是一个。那么我还补充一点呢，这个产品在 FDA 呢，它申请的就是那监测的那个盒子它是个叫凭医生的处方可以才能销售和使用，就是它这个穿这个衣服可穿的就像背心一样的这样的一个设备呢，它是一个消费的电子，就是将来呢，凭医生的推荐，医生呢，他有这个医院里有这个救护中心或者是监测中心有了这个可监测的这个设备，然后呢，这个患者买了这个背心穿上以后呢，和医院连起来，就可以使用对这个患者的动态的一个心率有个实时的监测，是这么一个情况。所以你刚才讲的，它的销售的渠道，未来那个监测的盒子，它是这个医疗设备在医院里使用，它可穿戴的这个背心一样的这样的一个设备呢，它是一个可以作为消费电子，这样的话更有利于它的一个将来市场的推广，既可以在医院里在医生的推荐下买到，也可以在 OTC 药店里买到，这样的话将来它的易得性就比较强，比较便于市场的推广。这也是 IPW 团队给我们介绍这个产品的时候，它的一个商业上的策略，所以考虑到未来的一个市场的推广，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12导联是目前心电监护的临床金标准，该系统采用先进的自适应算法，确保了产品的动态个性化和精准预警，使误报率大大降低。该设备是全球首个且是唯一的一个同时获得美国 FDA 和欧盟 CE 认证，用于心电监护的可穿戴医疗设备。除了注资之外，以岭健康城科技有限公司还将国内建立合资公司，投资600万美元，约合4000万人民币，在大中华地区独家代理生产销售该医疗设备。这一国际间的强强联手，将有利于以岭药业丰富心血管病诊疗产品，增强以岭药业核心竞争力，更好地服务心血管病患者，标志着以岭走进以移动化、互联和智能化为特点的智慧医疗新时代。我们在国际合作方面呢，我们基本上也是参考了我们国内这21年的发展模式。在过去的这21年呢，我们在国内呢，形成了这个5位一体的运营模式，理论、临床、科研，产业教学。那么在国际合作方面呢，我们也借着国内的这个模式，把理论输出。你比如说我们在台湾、在加拿大、在欧洲，这都成立了洛德斯会。在北欧呢，今年也会成立洛德斯会。这样的话，就让我们和国际上的一些专家，
有了沟通的平台。其实有时候合作呢，就是需要沟通，沟通呢加强了解，才会达成共识，进行推动。那么在这个教学呢，在国外，我们也这个洛宾理论的英文版也已经出版，60多个国家呢收藏。这样的话，我们在国外呢有些学校，也在开课，就开洛宾理论这个课程，那么在产业方面呢，我们主要分2部分，一部分就是像原来大家的中药产业，中药产业呢理论带着产业，包括我们有的产品，进入了国外的国家的医保，同样，化药产业呢，我们也在申报美国 FDA NDA 产品，包括这个连环气温 FDA 这个2期临床，这是我们在产业方面的一个整合。我相信呢，随着我们下步包括这一次的和这个Health Watch 公司的这个合作，也是开拓了我们国际合作新的一个途径。我相信呢，随着我们国际化布局的增加，我们的国际合作的项目呢还会越来越多。好，谢谢。此次合作将有助于促进国内心电监护革新升级，也将为以岭药业在优势销售领域如心脑血管疾病预防和治疗、预后康复等方面补充产品，丰富和整合现有产品线资源，为以岭健康城和以岭药业增加新的业务模式和利润增长点，增强了企业核心竞争力。库6北京报道。